传出好消息的以前的好朋友离他。哈？对啊，听说他现在跟有新的对象。我没有 follow， 还是要结婚是吗？他现在有女朋友，然后恭喜！哎，怎么会有这一题？其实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，就是大家就不要再问我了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剧中刚刚有讲到恋物癖的部分，要不要讲一下？恋物癖的部分哦，我比较不像是恋物癖，我比较是对脚有执着，然后对于因为我是一个卖鞋的女生，那我对于穿上我鞋的客人会有一种，我就是觉得他应该要有完美的脚才能配得上我完美的鞋的这种执着。所以脚不美不能买。对，脚不美就不能买，但这也颠覆了我个人，因为我个人的脚真的不是太漂亮。然后，但这一次就是因为导演有很多保养脚的秘方。对，然后我也学到蛮多的，像是会用姜啊泡脚啊，然后包就是擦完乳液用保鲜膜包啊，然后去角质啊，就是这种很精细的部分都是我个人没有的特质，但这一次拍完就有学到这样。里面要一直秀腿会这很尴尬啊！我就是腿的出了名的不好看，从以前这样小时候被写到长大，突然要我写一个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，你们是不是找错人了？因为我那时候一拿到剧本是要一个身高高挑的，那时候还有写剧本上有写是一个高挑，我想说怎么会找我？对，然后后来设定上稍微有一点点调整，但是每一场要露腿的戏、穿鞋的戏，其实我是超级害羞，因为我本身其实也不太习惯脚趾外露这件事情。对啊，然后或者让别人帮我穿鞋，我甚至连去做指甲，人家要帮我弄那个，我刚开始都觉得超尴尬的，可是工作你必须得要这样子，对啊，后来是慢慢习惯，然后那个礼拜就没有去跳舞，就这样，不然我一跳舞脚真的很可怕。爸就是要穿拖鞋、凉鞋那种。我基本上我家里面没有拖鞋，没有凉鞋，就是我不会穿拖鞋跟凉鞋，就算出门不会在家里面，家里面就当然是光着脚走，可是因为只有我自己一个人嘛，就我自己看嘛。可是出门的时候，我就一定会穿球鞋，然后要不然穿布鞋。对。祝福一下，就是最近听说传出好消息的以前的好朋友离他。哈？对啊，听说他现在跟有新的对象。我没有 follow， 还是要结婚是吗？他现在有女朋友，然后恭喜！哎，怎么会有这一题？其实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，就是大家就不要再问我了，好不好？谢谢。